贼兵到处搜查我们的踪迹，砍树搭桥是来不及了。没有树，拿什么搭桥啊？人。刘罗汉。是。搭人桥。是。快快。来。怎么了？我什么都不怕，就怕女人上我头。到了这个时候，你还讲这一套？老太君，女人上头一辈子不吉利啊！我娘说的。哎，女人上了头，万事不用愁啊！真的？快来！对。上吧。抱紧双腿，是。脚要站稳。我们用血肉搭桥，破天险，杜绝谷。稍有不慎，全军覆没。人人小心，个个留神，全神贯注，双手抱紧，举手准备。林太君，贼兵线战斗中。